俗话说百病始于脚，当我们肝脏出现问题时，也是可以通过手脚看出来的。若出现3种表现，就可能需要养肝了。1. 脚底掌纹变多。中医认为肝主藏血，如果肝脏出现问题，那么血液健康也会受到影响。而双脚又是离心脏最远的地方，所以就可能会出现脚底掌纹增多的情况。2. 脚底发黄。正常我们的脚底都是红润细腻的，但如果肝脏受损，那么血液中的胆红素就不能够正常的代谢，这时脚底就可能会有发黄并且很粗糙的情况，所以这也是肝脏不好的一种表现。3. 肝长。大家呢可以观察一下大小鱼际，如果有片状充血或者是红色斑点，就可能是肝脏出现问题了。那上面这3种表现，如果你都没有的话，说明肝脏保养的还不错。肝不好的人，平时可以多喝点水，能够促进身体排毒，减轻肝脏负担。也可以在水中加点菊花茶，菊花茶有清肝明目、养肝护肝的作用，对于肝脏健康大有。睡眠是现在社会的常态，很多人不以为意，殊不知长时间的忽视带来的是身体健康每况日下。睡眠不足会给身心带来很多伤害，所以我们应该及时的调理。在我们身体自带催眠穴，睡不着的朋友可以按一按。在我们头上有个安眠穴，位置很好找，在耳垂后的凹陷与枕骨下的凹陷连线的中点处。安眠穴有镇静安神的功效，按摩时用食指按揉就行，力度可以先轻后重，感觉有酸麻胀为宜。左右两侧交替按摩3到5分钟。那经常按摩安眠穴有很好的促进睡眠、提高睡眠质量的作用，每天睡前按一按，能有效的改善失眠。还在被失眠困扰的朋友，不妨试一试吧。建议经常失眠的朋友，每天睡觉前用热水泡泡脚，尽量10点就上床休息，保持全身轻松。也可以在睡前喝一杯温牛奶，这样对睡眠会有一定的帮助。话说10人9胃病，也就是说现在胃不好的人越来越多了，都是因为不规律的饮食导致的。那我们平时该怎么养胃呢？下面教大家一个小方法，这个方法就是敲打大陵穴。大陵穴属手厥阴心包经，在我们手掌横纹的中点处。胃不好的朋友可以将双手手腕处的大陵穴相互对敲，这样每天敲打3到5分钟即可。大陵穴对应的我们的脾胃，被称为人体的健胃消食片，所以经常这样刺激大陵穴，可以帮助健脾和胃，提升胃动力，对受损的胃黏膜也有一定的修复作用。每天坚持敲打2到3遍，能让脾胃慢慢的好起来。好胃是养出来的，所以日常生活中要好好的养护胃部，平时多注意饮食，远离辛辣刺激油腻的食物。吃饭的时候不要吃得太饱，3餐定时定量，多吃一些养胃食物，比如小米、荞麦、核桃等。在时刻保持一个好的心情，这样脾胃也会越来越好。生活中我们经常会碰到胃不得劲儿的时候，主要是平时不注意饮食，那经常大鱼大肉或者是不吃饭引起的。那胃不好该怎么办呢？今天木子教大家按摩我们身上的养胃区，对胃部健康有帮助。那这个养胃区就在我们的手上，也就是大陵穴，在手掌根腕横纹的中点。大陵穴在五行属土，对应着脾胃。那胃不好的朋友可以经常按一按，用拇指按揉就行，早晚按上5分钟，对降胃火、提高胃动力有很好的效果。每天坚持能够调理脾胃不和、消化不良等情况。那俗话说胃病3分治7分养，所以想要胃好，要坚持调养才行哦。带有肠息肉的人越来越多了，而且经常被人们忽视。那当肠道长出息肉时，身上会有哪些表现呢？第一个，腹部异常疼痛。如果肠道出现息肉，那么可能会出现腹部异常疼痛的情况，而且那种坠痛感和绞痛感是我们往往接受不了的，所以大家要提高警惕。第二个，放屁次数增多。日常生活中，很多人会出现放屁次数增多的情况，往往不以为意。其实这可能是肠道菌群失调引起的，也可能是肠道出现了息肉，大家也要引起重视。第三个，排便时出血。如果痔疮比较严重的人，排便时会出现出血的情况，但如果不是这种情况，也可能是肠道出现了问题，要小心是肠息肉找上门了。
肠息肉的危害很大，所以大家一旦发现，及时的进行治疗，以免给身体造成严重伤害。脾好不好看脾胃，学会2个小动作，脾胃健康人长寿。动作1：按摩肚脐。大家可以平躺，然后将双手重叠的放在肚脐上，进行顺时针旋转，每次按摩5分钟左右，可以早晚各按摩1次。或者呢，2个手放在肚脐两侧，这样上下来回的搓动，感觉肚脐发热为止。经常这样按摩肚脐周围，可以帮助健脾和胃，补益气血。经常感觉胃痛、胃胀、消化不良的人，可以试着做一做。动作2：蹲马步。自然站立，2脚分开一定的距离，然后下蹲，脚尖向前，保持平行，膝盖分开，朝向左右两侧，大腿与地面保持平行，双手握拳放在腰部两边，腰背挺直，目视前方。这样坚持2-3分钟，有很好的促进肠胃蠕动、帮助消化的作用，对强健脾胃也有一定帮助。除了上面的这2个小动作外，平时还要有规律的饮食，细嚼慢咽，吃东西也要注意，可以适当的多吃一些粗粮，还有饭后出去散步，这些都有助于增强脾胃功能，对保养脾胃都有很好的作用。说千寒易除，一湿难去，体内如果有湿气的话，会给身体造成很大影响。那如何知道体内是否有湿气呢？可以从下面3个表现判断。表现1：大便不成形。若排便时出现大便不成形，而且很黏腻，经常粘在马桶上的情况，那么就可能是体内湿气太重了。表现2：四肢无力。如果经常感觉到四肢无力，身体很疲惫，而且还没有精神，这也是体内湿气重的一种表现，需要及时的祛湿。表现3：食欲下降。当体内有湿气的时候，人的胃口也会下降，看到什么都不想吃。如果出现这种情况，也需要及时调理。若要出现上面这3种表现，就要抓紧祛湿了。那下面教大家一个简单的小动作，可以帮助排出湿气。这个动作很简单，自然站立，然后将自己的右脚抬起来，脚背绷直，用右脚的脚背去踢左腿的小腿部位，可以从小腿的肌肉开始，一直踢到脚踝，这样踢49下，然后再换左脚踢右腿，也是踢49下。这样踢腿可以刺激到承山穴，那承山穴有运化水湿、固化脾土的作用，所以经常这样踢腿可以帮助排出湿气，对身体健康有很大好处。相信大家都听说过肾为先天之本，那么对于男人来说，如果肾气不足，就可能会有怕冷啊、出虚汗呢、全身没力气的情况。所以养肾总是男性朋友在意的。那该怎么养呢？今天木子教大家一个小动作，可以试着做一做哦。跪立在垫子上，全身放松，腰背挺直，然后双手叉腰，大拇指扣住腰部，用双手的力度推送腰部，身体尽量的向后仰，仰到自己的最大极限。如果可以的话，还可以用双手去摸脚的脚踝，这样坚持10秒，再慢慢的回到直立的状态。每天反复做5分钟。那这个动作能够拉伸膀胱经，提高肾脏功能，对补充肾气、养肾护肾有很好的作用哦。当然感觉腰酸背痛、直不起腰，或者呢天气一冷就手脚冰凉，还有人呢也经常无精打采、哈欠连连的。那肾不好就要想办法养肾啊。那下面呢，木子教大家一个小动作。这个动作就是按摩肾腧穴。肾腧穴归属足太阳膀胱经，在第2腰椎棘突下左右2个手指宽的地方。按摩时呢，可以手握拳，用大拇指关节按揉，每次5分钟。按摩这里呢，可以强壮肾气，增加肾功能，帮助缓解腰酸背痛、手脚冰凉的情况。那除了做这个小动作外，平时还可以多吃一些黑色食物，因为黑色入肾，比如黑米、黑芝麻、黑豆等，也有很好的养肾效果。好，今天呢来跟大家说说肾脏不好的，可以常吃异果，多喝凉水，对肾脏有养护作用哦。那异果就是桑葚，桑葚呢是药食两用的，含有很多营养成分，其中含有多种的活性物质、维生素、花青素以及氨基酸，有提高人体免疫力、养肾护肾的作用。那凉水就是玉米须水和金樱子水。
玉米须大家都知道，很多人呢都是把它扔掉的。其实呢，玉米须有很好的药用价值，具有利尿消肿、养肾排毒的作用。那经常用玉米须泡水喝，能减轻肾脏负担，对肾脏健康有帮助。那金樱子性质温和，其中呢含有多种的维生素、氨基酸以及铁元素，有利于肾脏的代谢。那用金樱子泡水喝，可以减轻肾脏负担，对补充肾气、养肾护肾有帮助。加一些枸杞会更好哦。得啦，就唠到这儿吧。大家还有什么想要知道的问题，可以给我留言。下期见吧，拜拜。